脑壳子片段一直回忆，时光我好想回去，回到啥子都没得的原地，找到那些最真的东西。从开始到现在，从懵懂到明白，经历过那些别个不懂的失败、成功还有障碍。兄弟伙好聚好散，心情好坏各占一半，祝愿各自都还在路上，祝愿各自都没得遗憾。都说钱钱钱命相连，没得钱苦，有钱都甜。我都是一个输的，所以还活到那个怪圈里面。我不是超级英雄，也不是人中龙凤，但是我是一个男人，于是我肯定不得人怂。不想听故事，我都是主人翁，活到那个世上嘛，故事肯定要跟别个有所不同。 原来的大哥现在有了玩的车子房子公司，只我一个还抱着梦想回忆继续屌丝，慢慢发现时间社会现实。